又看到这只鸭子站在他们家的楼顶上，脚掌有一半是悬空的。现在下一点小雨，这个鸭子拍着翅膀在这里洗澡。Later。鸭鸭在这里转来转去的，给我放哨呀。鸭鸭刚才把小主人咬走了，现在在这里歪着头看着小主人。哎，鸭鸭，鸭鸭，不叫啊，就吵死了。来，别的投诉你，来城管把你抓走。哦，不叫，不叫，人家城管把你抓走才叫。不叫啊，好哟。这个暴脾气，主人讲两句也不耐烦了。丫丫赶走了小主人，自己陪在主人身边，时不时还要抬起头看看小主人来了没有。Later。又在这里帮主人按摩脚了，没轻没重的，不让他按还发脾气。主人也很无奈啊。